这款微米砂磨机型号为 LDM50D， 研磨槽净容量为50升，一批次加工量为300到800升，出料粒径是1到15微米，适用于中低粘度的浆料，可用0.3至2.0毫米的研磨介质，底架采用加厚加重的设计，外筒采用304不锈钢材质，表面抛光或喷砂工艺，出料管道配有机械式温度表，控制部分为防爆按键，配有电流表垒时器以及液尾滴、压力高和温度高的报警灯。